數星星，作者袁妙霞，繪圖野人。漆黑的夜空中，滿是閃亮的星星，小妹妹數來數去也數不清。小妹妹問：天上的星星真多，究竟有多少顆啊？外婆說：天上的星星就像沙灘上的沙子，多得數不清啊。爸爸說：天上的星星就像草原上的小草，多得數不清啊。媽媽說：天上的星星就像媽媽的頭髮，多得數不清啊。這晚雲層很厚，一顆星星都看不見了。小妹妹說：今晚的星星就像……外公說：哈哈，今晚的星星就像外公的頭髮，全部都不見了。